朋友们大家好，我是不正经故事正经讲的老张。那城市啊，有它光鲜亮丽的一面，自然也有藏在黑暗中的一面。在巴黎啊，曾经留学生圈里头有一个笑话，叫做没有在巴黎被抢过，就没在法国留过学。那今天呢，给大家讲一讲这巴黎阴暗的一面，一个涉及到一年60多亿欧元的地下帝国。听完这个故事呢，可能会解答你的一些疑惑，比方说为什么罪犯总好像是同一类人。那各位看官搬好小板凳，咱这就开始。那么鉴于我也不想壮士一去兮不复返呢，今天就不带大家实地考察了，但是有一部电影可以给我们一个很好的参考，它就是2004年拍摄的《暴力街区》，也叫《十三区》。哪怕放到现在来看啊，依然是法国为数不多叫好又叫座的动作电影。毕竟法国人拍的更多的电影呢，是你侬我侬，或者思考我是谁，我从哪儿来，我要到哪儿去一类的慢节奏文艺片。能有一部好看的动作电影啊，着实不容易。其实这部电影的阵仗很大，吕克·贝松编剧，主角是跑酷运动的创始人。没错，跑酷运动就是慢节奏的法国人发明的。在影片中呢，他虚构了一个临近巴黎叫做 B13 的地方，由于居高不下的犯罪率，剿匪难度特别大，让法国政府不得不筑起高墙，把这个区域隔离开来，让那些法外之徒呢在墙里头自生自灭。而我们的主角呢，凭借一生的好本领，在城市楼房间如履平地拯救自己的街区。当时17年前看这部电影的时候啊，这个 B13 的名字就给我留下了很深的印象，以为它的原型就是巴黎的第13区。后来等我来到法国留学的时候，落脚就在13区，当时心里头就凉了半截，以为我这是肉包子打狗，有去无回了。等我来了以后啊，才发现哦，原来13区啊，其实是一个类似于唐人街、中国城的地方，不光中餐馆遍地都是，就连麦当劳都叫麦当劳。虽然几十年前啊，这里的治安也是一片混乱，不少的华人商铺被洗劫，但是当时的华商团结在了一起，组成了自己的保安队。据传闻，小偷强盗那是逮着一个揍一个，活生生的拉低了当地的犯罪率。现在的13区啊，虽然不能算是治安的天堂，但是至少表面上看还是一片祥和的。那么问题就来了，电影当中的暴力街区真的存在吗？那在巴黎真的有这样危险的地方，竖着进去横着出来吗？这个问题的答案啊是肯定的。在巴黎近郊呢，确实有这么一片区域，可能是不少巴黎人啊一辈子都不会去也不敢去的地方。这里有160万的居民，但是犯罪率全法最高，生活在贫困线以下的人口比例最高，它就是紧贴巴黎北边的93省圣丹尼省。那么为什么这个地方会变成一个三不管的地界呢？这个还要说到巴黎的区域划分了。我之前的视频给朋友们介绍过，巴黎曾经在1850年的时候，因为城市脏乱差，而且老闹革命呢，进行过一次城市大改造。在大改造之前呢，巴黎只有12个区，每个区的边界处都有城墙，但是随着改造，城墙被推倒，巴黎的面积也向外扩张，从12个区变成了重新划分的20个区。这20个区也是非常拧巴的顺时针螺旋状分布。至于为什么这么分配呢？这其中还涉及到一个非常不正经的小故事。因为最早的巴黎只有12个区，而法国想要结婚需要在居住地所在的政府大厅领证，所以呢，早年的巴黎如果有人告诉你我结婚了，在13区领的证，那他就是在暗示你他这男女关系不正当，不是姘头就是情人。但是等到巴黎扩张到20区以后呢，真的有13区了。可是这老百姓的民俗习惯还是没改过来，这顶绿帽子究竟花落谁家，可是让权贵大老爷们挠破了头。因为原本按照区域划分的横平竖直方法呢，那13区会落在这里。当时住在这里的都是有钱人，非富即贵，要是落在这儿，以后还怎么嫁闺女？所以在众人的联合之下，他们就用大把的钞票蒙住了市长的眼睛，让分区的方式呢从顺序变成了螺旋状，巧妙地避开了这顶绿帽。这种分区方式呢也沿用至今。那这新的巴黎区域划分好了，马路也扩宽了，房子也建起来了，但是依然没有给穷人留下太多的位置。实际上啊，这新的巴黎面积也不大，只有105平方公里。穷人租不起巴黎的房子，但是巴黎的工作机会又多，无奈只能选择住在巴黎的周围。
往凡尔赛走的92省，自古以来就是富人居住的地方，去不了，那就只能往北走。于是紧贴着巴黎的93省呢，成了他们的好去处。这里呀，成了最早的穷人聚居地。可是原本单纯的阶级区分呢，又随着后来发生的两件事情变得更加的复杂。第一个呢，是二战以后法国百废待兴，急需从国外引进大量的劳动力，而北非很早就是法国之前的殖民地，有着语言和文化上的先天优势，所以当时呢，大量的北非劳工涌入法国，导致了93省这里不光有阶级分化，还产生了种族分化。第二个呢，是1960年左右，巴黎和周边开始转型，好多中小企业和工厂全部都倒闭了。原本在这里上班的人面临着非常非常严重的失业危机，本来就不富裕啊，现在就更穷了，没有钱，缺乏教育，阶级下沉，种族分化，让这个地方越来越不堪。那现在啊，我想大家对于为什么穷人都住在93省，而93省这里的人又变得越来越穷，有一个大概的了解了。但是穷也不能被饿死，没有钱就得去搞钱。怎么搞钱快呢？大家可以参考《如何一夜致富指南》刑法。比较热门的行当啊，有抢劫、盗窃、贩毒。入室抢劫、盗窃，收入不稳定，而且还是个手艺活。贩毒的利润大，门槛低，成了他们一个不错的选择。所以围绕着毒品贩卖呢，形成了一个巨大的黑暗帝国。有多明目张胆呢？这里有座叫夏尔施密特的大楼，是整个圣丹尼省的毒品集散地，当地人都把这里叫做毒品超市。它距离政府800米，距离警察局只有500米不到。但是由于他们有非常完善的复杂的结构呢，警察都拿他们没辙。首先，这些组织背后的大头目都有帮派背景，手底下还有各种级别不同的经销商，经销商手底下还有经理，每个经理负责一块区域的销售，下头还有司库，专门负责切割、封装、储存，打手专门维护秩序，销售员负责出货、会计统账，最重要的，到处都是他们的眼线，黑话叫做猫头鹰，不少都是未成年，只要周围有风吹草动，他们就会立刻通风报信。我要选举呢，很光火。很多人干这个都是迫不得已，没有工作，而且受到了帮派的威胁。帮忙少量存货一天20欧元，放哨的一天赚70，售货员一天赚100，工资日结，真的是赚的卖白菜的钱，操着卖白粉的心。而且很多经销商卖货呢，就跟正常商品销售一样，为了增加竞争力，他们还设计了不同的产品包装，买毒品送刮刮乐，啊，用积分卡，月初还有大促销，甚至点点手机还能送货上门。为了扩大对年轻群体的吸引力呢，还用了各种各样的糖果毒品。个个都是销售鬼才，你说有这个头脑干点正事不好？我想啊，很多朋友可能会跟我有一样的疑问：难道这些人摊子铺这么大，不怕被抓吗？警察对着这栋大楼来一次大清理，难道不就血本无归了吗？这个实际上是我们受到了电视和电影的误导。电影里头啊，都是大毒枭盘踞在某栋大楼里头，从一楼到顶层都是他的小弟，警察想要上去抓他，就跟通关打怪一样。可是现实并不是这样的，就拿这个特别有代表性的夏尔施密特大楼来说，从头目到哨岗，没有一个人住在这栋大楼里头，他们只是利用了这个地方便利的交通和复杂的环境，以这里为据点干着非法的勾当，有点鸠占鹊巢的意思。35年以前的时候啊，这栋大楼还是一个非常漂亮的居民点，干净清洁，门口还有小花园。但是自从毒贩们来了之后，他们强行占用了没有人居住的房间，把电梯停运，门口的门锁搞坏，消防通道上堵上各种各样的杂物，甚至还把垃圾间占领成他们买卖货物的窗口。住在这里的居民呢，害怕报复，也是敢怒不敢言。被破坏掉的设施头天修好，当天晚上就坏掉，就连保洁公司都需要有警方的陪同才敢在这里做清洁。哪怕是上一个经销商和他的网络被警方捣毁了，没过几天，下一个经销商啊又来了，真是野火烧不尽，春风吹又生。你说这东西怎么就这么难除根呢？其实啊，还是一个字儿，钱。根据警方的记录显示呢，他们每个月的流水款呢，大概在130万到150万欧元之间，相当于每个月都要卖出去180公斤的大麻和4斤的可卡因。
可这么多的赃款怎么能洗白呢？要知道法国为了打击恐怖主义，只要你是本地居民，不管你买什么都不能使用超过1000欧元以上的现金，超过的部分要么支票要么刷卡，反正都必须是来路可查的明钱。后来警方在几个毒贩家里呢，查获了大量的奢侈品、球鞋，还有成堆的彩票，这个谜团才被揭开。这些毒贩和周围的商家保持了非常紧密的联系，尤其是这咖啡店。法国不少的咖啡店同时还会经营彩票、刮刮乐啊、大乐透啊、跑马呀、体育彩票等等。这些店铺啊，把大额的中奖彩票给他们留下，同时为中奖者提供超过奖金额度的现金，也就是黑钱，然后再把中大奖的彩票卖给毒贩。要么就是大量买入赔率比较低，甚至稍微会赔点钱的体育彩票。这样一来二去啊，这来路不明的黑钱全部都被漂白了。周围的汽修店、酒吧等等啊，都参与到了这场地下交易当中。而且这些毒贩呢，其实并不是特别害怕警察，因为法国法律规定了，贩卖毒品给他人，处于5年以上的有期徒刑以及25000欧元的罚款。所以他们遇到警察啊，一般不会拼死抵抗、破釜沉舟。这一点啊，又跟电影里演的不太一样了。电影里头动不动就跟警察火拼，火力还一个比一个猛，但是现实中呢，能跑就跑了，不能跑被警察抓住也比向警察开枪然后被击毙的划算。真要说他们害怕谁呢，比起警察他们更害怕同行。各个帮派为了争抢地盘火拼不断，当地的居民晚上几乎都不敢出门，生怕祸从天降。就在2020年9月呢，两个年轻人在圣丹尼死于帮派火拼，最大的25岁，最小的17岁，是当地小有名气的两个毒品经销商。虽然法国警方啊一直在针对这个地下帝国进行着打击，比方说切断他们的供销网络，疏散周围的居民，清除像夏尔施密特大楼这样被毒贩看上的据点，但是目前来讲啊，收效甚微。法国的官方也考虑学习美国一些州或者意大利等国，用合法化这种奇葩的手段来治理贩毒。底层逻辑啊，就是这东西你卖我也卖，渠道合法了，买卖就好控制了，顺便还能收税。不过这个方法目前争议很大，估计啊短时间也不会在法国执行。总而言之，打击这种类型的犯罪任重道远。虽然啊我用了一个比较戏谑的口吻来给大家讲述这个故事，但是呢大家还是要注意安全，远离毒品，珍爱生命。毕竟啊现实生活中没有哪个不开眼的犯罪分子去绑票连姆尼森的闺女，干掉基努里维斯的狗，顺便欺负丹泽尔华盛顿的小伙伴。能保护我们的呢，只有我们自己。我是老张，我们下期节目再见。